讨厌的不是清洁，而是麻烦的清洁。咖啡角搞卫生真的是很头疼，很难搞的。我呢一直想找一款小一点的、功能丰富一点的吸尘器，然后就找到了。这一款奇好的咖啡吸尘器非常的小巧啊，跟我们的咖啡手柄是一样大的，配有4个不同功能的刷头。我自己最喜欢的是这个防静电刷头。以前我们做刀盘清洁的时候，就只能先把那个粉从刀盘上扫下来，再用吸尘器去吸它。它最大的好处就是你可以一边刷一边吸，你就这样放上去，轻轻的转2圈，刀盘就干净了，效率就会高很多。而且边边角角的残粉也都可以给你吸出来。重点是这个过程非常的爽，很治愈啊！我最近都爱上给我的磨豆机做清洁了。第二个我喜欢的呢是这个软硅胶吹头，它是吹的，不是吸的。也就是说，我们可以直接把这个头伸到刀盘里面去吹，它就会把一些难以清洁到啊，或者是有结块的残粉直接吹出来。而且它是这种硅胶材质，软软的，你伸进去的话也不用担心会伤到刀盘。这个呢是一个45度角的平口吸头，比较适合做一些死角方面的清洁，比如说咖啡桌的边角呀、手柄支架的底座，还有你咖啡机的底下，因为它比较小嘛，其实你是可以直接伸进去的。最后呢是这一个挤粉器，它呢就非常适合做一些大面积的清洁。如果不小心把很多咖啡粉都洒到桌上了，你就可以用它3秒钟刷刷刷刷刷就干干净净了，清洁效率非常的高，而且还很解压。吸尘器上所有的头都是快拆的，非常的方便，你只需要这样一拧一拔就可以更换其他的头上去了。清洁的话，你就直接把中间这个地方旋转开，就可以取下来滤芯，还有一个粉仓。这粉仓的话是可以直接用水洗的，滤芯的话商家还会配送你多一个，就非常的贴心啊。当然这种迷你的手持吸尘器也是有一定缺点的，比如说它这个粉仓的容量不大，尤其是在你没有配这个挤粉器的情况下，足够你清洁1到2台的磨豆机，具体看你的磨豆机有多脏啊。但好在呢，它这个清洁方式还是比较快捷的，所以你实际体验下来呢，你就觉得还好，就是多倒一次而已。再一个呢，它是 Type-C 这种快充的设计，你充一次电的话可以用很久很久。经过这一段时间的使用呢，虽然它的定位是一个专业的咖啡工具，但是我现在生活中越来越离不开它了。比如说桌面上的灰尘、橡皮屑，我都会拿它随手一吸，还有电子产品啊配的一些小刷头都可以一边刷一边吸，非常好用。所以如果你正在物色自己的咖啡角清洁工具，那么这一款奇好的咖啡吸尘器可以直接入哦。